里是宇宙里最美丽的星球地球，湛蓝美丽的大海，你们看是不是很美啊？但仔细看看，海里面是什么啊？通通都是塑料垃圾啊！你们知道吗？大海里现在大约有1亿吨到1.5亿吨垃圾在海面上漂，它的面积有535个台湾大，而且还一直在增加中。很多海洋生物好朋友们都因此受害了。鲸鱼大口吞就把饲料吞下肚，海鸟妈妈把饲料当食物，为了海鸟宝宝满肚子都是垃圾。省住海龟肚子的塑料环，我们流下的眼泪比海水还要咸。我是小金鱼，小五只我太小，我以为塑料袋就是美食，一个一个的吃下肚，最后却消化不良，上了天堂。你使用一个塑料袋，平均只用了25分钟的时间，一旦漂流到大海里，可能过了500年都无法分解，成为我们海洋生物最可怕的杀手。减少塑料用品，我和我的海洋好朋友，谢谢你。